相见而不能见，闭上眼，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相遇到的那一天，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你的温度让我勇敢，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且柔软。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不再离开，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Falling in love， 整个世界那么甜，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Falling in love， 两颗心好勇敢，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Falling in love。我说你怎么一直保持在巅峰水平呢？原来在这儿偷偷练球呢。怎么能叫偷偷呢？这么大的球房，这么多人。来，谢谢。你为什么要排下这个球室啊？其实也是一时冲动，可能还是因为习惯了吧。有时候累得实在不想摸杆子，光是坐在这里，听一杆杆球撞击的声音，也觉得心里舒坦。想吃吗？我怕胖。不胖，而且这个是黑巧，来一小块。吃不下了啊？哎，你别吃我剩下的。还全吃完了。怎么了？我爸妈都不吃我剩下的。你想什么呢？我在想比赛，好多本土选手我都不太熟悉，不知道该怎么办。他们的路数没什么新奇的，一会儿我全部打给你看。真的？当然，
原本的计划就是这周要回去给你做陪练，可惜病了。这边的选手我都挺熟的，你打球这么聪明，讲几句你一下就能明白。好。杨哥，没水了，弄点水喝呗。哎，渴了。杨哥，能叫嫂子吗？我叫英国，你叫我英国也行。嫂子好，我叫周伟。嫂子，我李青。嫂子，你好，你好，嫂子真好看。嫂子，你也是来比赛的？对，我是打9球的。啊，9球？我也是9球的，嫂子。我叫那个谢瑶瑶。我也是。这个说姓钱，太会叫什么？哦，您好，我怎么称呼您？易阳是我教练，我在这里面年纪比较大，所以他们都叫我钱叔，要不你也这么叫吧？钱叔。嫂子，你跟杨哥怎么在一起的呀？问你，嫂子，待会儿一起打球。行，我先训练，然后如果你们有空的话，不是要喝水吗？水满了，快来吧。行了，拜拜，嫂子。走吧。嫂子，我把喝的给你放这儿。哦，谢谢。杨哥平时特别省，都是当天满场找快用完的球费用。你看，你一来他就换新的。好了，嫂子，我不打扰你们了，好好练。中国的女子9球水平是最高的，你平时在国内打比赛，遇到的都是最顶尖的选手，所以这里的本土选手并不可怕，要研究对手的是他们。我知道，但是第1年嘛，我就想求稳，最好呢，每个选手都有十足的把握。对了，有一个老选手叫刘熙冉，你知道吗？听说以前是你们东新城的。我认识他。他今年回来了。那你可要小心了，姜还是老的辣。你女朋友可是很厉害的，好吗？知道，我看过你们全部比赛视频。你先练着，我出去一趟，一会儿来接你。带你去吃好吃的呀。想吃什么？不用，随便买点东西吃就行。你不饿吗？也不是。那怎么了？哎，我不是想给你省点钱吗？你是老板，压力大。说什么傻话呢？再怎么省，也不能在这上面省啊。那地方不远，我们走路去。
还有啊，我都说了别点那么多，都吃不完。你看这都没吃呢。这样，别的你别吃了，把这个留下让你吃，剩下的交给我。你吃我剩下的，不觉得别扭？为什么别扭？家里人啊。这点倒是跟我弟挺像的，总剩东西，吃不完。我是食量小。你弟弟不是过继了吗？在过继前，我带着他2年，那时候他还在上幼儿园，我上小学。我弟小时候也挺懂事的，他的幼儿园下午经常会发营养餐，他那时候总想着把好的东西留给我吃，他就会拿个小袋子，把营养餐装回家带给我。后来被老师发现了，发现这孩子明明是长身体的时候，却总吃不完东西，还带回家，然后就被请家长了。那是你去的？啊，除了我还有谁？老师第一次见我，他也吓一跳。过继以后，你肯定很想他吧？没办法，那时候养不起他。对了，我今天下午还有个面试。你去吧，不用管我，我一会儿自己出去溜达溜达，逛累了我就去秋芳等你。这样，我带你去个地方，你在那里等我。Just a moment. Here's your room card. Yes, enjoy. I reserved this online. We reserved it last week. 来这儿干嘛呀？你不是要去学校吗？给你订了一个房间，今晚睡酒店吧。我那里地方太小了，看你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好。没有，我睡挺好的。不用了，这太浪费钱了。已经订好了，留的是你的名字，自己 check in OK 吗 ？OK。真不用。我7点来接你。等我。这里边的人都是你们求氏的吗？也不算吧，我们这儿不是那种特别成熟的绣坊，所以杨哥从来不收取我们的奖金提成。这儿是大家的一个家，他也是大家免费的教练。所以主要还是对外营业赚钱了。对，主要是靠青年旅社的住客还有附近的一些爱好者。但是这个年代喜欢台球的人越来越少了。自从盘下来这之后，每个月都在往里亏钱，现在是这个情况。昨晚睡得少，下午补补。我刚刚还没说完呢，你就走了。我们能不能 AA 呀？我不想一直老让你花钱。我们能不能 AA 呀？我不想一直老让你花钱。
这是一个男女平等的社会，你这样我会有负担的。你现在还在读书，而且刚刚孙周也跟我说了，台球室一直在亏钱，是你一直往里填。台球室一直在亏钱，是你一直往里填。后悔吗？找了一个穷学生。想什么呢？谁还没当过穷学生啦？我就是因为职业特殊，所以才能那么早赚奖金的，不然的话，我不也是穷学生吗？谁还没当过穷学生啦？我就是因为职业特殊，所以才能那么早赚奖金的，不然的话，我不也是穷学生吗？Is it the sunshine calling at us? Everything I did leads to you. Oh, isn't our face so undeniable? Everything we did leads to us. Lovely you, how'd you steal all my heart? And through all the years, you kept it. Oh my lovely you. 除了台球室，这是所有。连账户信息都没修掉，心也是真大。我的。其实没有你的多，但好歹是纯收入嘛。你要是周转不过来的话，就跟我说，一定要跟我说啊。傻姑娘。Just let me be your man. 刚3点。Who is that?你不是说7点吗？对。7点。从现在开始到送你上回赫尔的火车，我不会再走了。你不是要面试吗？不去了，舍不得。怎么这么香？刚刚洗完澡，睡前洗。你过去都老大不小了，
难道不知道女孩子洗完澡都是香的吗？过去什么？不说了。你过去。你笑什么？怎么伤的呀？这么好看。花言巧语。老实交代，过去是不是很多人追你？我哥在我们学校有好多徒弟，初中就放话了，不让人追我，所以在学校敢跟我说话的男生都少。看来以后要好好感谢一下孟小多了。但是有一次，只有一次，莫名其妙的被训。我们班呢有一个留级生在校服后面写我的名字，我根本就不知道，就被老师叫去办公室，非得说我早恋，要我叫家长。我哥去了，我哥看着我们班大合影就说，不可能是这个人，我妹没什么好眼光，只喜欢长得帅的。还好我长得还可以，不然真没有把握追到你。真自恋。你知道吗？我是7中的。你是7中的？嗯。那离我们学校只有5分钟，走路就可以到。你再讲点，我想听。想听什么？你的过去啊。我早说过了。我的过去，你有什么想知道的，你可以随时问，只要我还记得。我爸妈是一块儿走的，在出差的时候，高速路上出了车祸，他们2个是同一个公司，2个部门。本来我妈一直在家里带我和我弟，就那一次，忽然想和我爸一起出差。你能说出来，应该是放下，对吗？还有什么想知道的？没有了，我不想问了。我刚刚在睡觉，是被你吵醒的。我还困着呢，抱你去床上。指南针？对。为什么带这个？那时候大学刚毕业，特别迷茫，也不知道以后该往哪个方向走。然后去了一个海岛玩，路过了一个卖项链的商店，就看见了这个。那怎么没有指针呀？因为没有方向呀。那时候跟做项链的人聊，说等以后
等以后找到方向了，再把指针补上去。你手机响啊？你的？我没开震动。不是我的，就是你的。我看看。哎，你别动，你别，我看看。你的，你还骗我？说。你读博的事儿差不多了？不想读了。啊？为什么呀？你怎么了？这次机会真的很不错，你要放弃那就太可惜了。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呀？本来也没挺难。不说了啊，女朋友在这儿。啊？为什么不读了？不是说了吗？本来也没定呢。不会是因为我吧？想提前回国？你怎么知道？啊？你别冲动啊，这可是大事儿。我知道，逗你玩呢。浪费一个冬天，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去山上看云，去海边散步，追着日出日落，挥霍一段时光，不聊了。留住属于人生的一季，在风里换我困了。在梦里回忆，对着玻璃呼吸。我知道一切都会消散，像被海浪冲洗过的沙滩，清晰和遗憾都会了无踪迹，但我的心里原味烂漫。我知道不会反复出现，像被夏天亲吻过的衬衫，红黄蓝相间，排成黑白相间，但我的梦里依旧色彩斑斓。挥霍一段时光，留住属于人生睡着了吗？的意境，在风里唤你，在梦里回忆，对着玻璃呼气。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醒了。嗯。我手机呢？放心，
衣冠整洁着呢。怎么样，乐不乐？我就是恶性的。带你去吃好吃的。笑什么？你跟我在一起，除了吃饭就不能做点别的了。The bus is coming right now. There will be a tour guide who will explain everything. Hey, Ling! You're back! Yeah, it's me tonight. Let me hold it. Okay, guys, get on the bus. I'll see you guys tomorrow. Take care. 吃饱了吗？One door step。你今晚要打工啊？对，带你上班。上车吧。危险高吗？我不。啊，这样。We still have 10 people at next stop. 我们要去哪儿啊？我们要去夜间游。夜间游？对，这是一条旅游线路，白天游，晚上也有。过去我兼职的时候做过导游，那时候就是跟这个司机。刚才趁你睡觉，我就联系了他，想让回来顶替一晚上导游。你过去做的事情怎么五花八门呢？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Lin. I'm the tour guide for tonight. Before we start, I would like to check the name list first. Thank you very much. Sinika Sweden. Sweden, check. Then just that, please. Helena. Billy. When does that, please? Mary. Christian， 你是中国人吗？哦。Teresa Deng。Marella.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When does that? There are 2 people not showing up. “领导长得挺帅啊，给个微信。”
Jessica. Jessica, nice to meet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And with that, Yelena. nice to meet you, Linda. You say it back. Dive in the direction of us and let the starlight out and shine. It's just you and me. There's nothing our feet can't do. So find a way to find our love. Alright guys, there are restrooms right over there. Let's take 5 minutes break. Here we go. We might have made a few mistakes, but love and shine. The only way to find ourselves through love and shine. No matter how the snow is falling. 累了。有点儿。这站我就想不下。好，那你在车上等我，等我自由活动了就回来找你，很快。喝点水。走了。So fond of memories. It takes forever just to find a love, to live a life under the starlight. Thank you. So would you say it back? 已经好了。对，带你去个地方，不远。Cheers。我看我好多星星，那个好亮啊！你看着没？你怎么随身带个小条鱼？我们一会儿去哪儿啊？你想去哪儿？没有哪儿想去了，
反正著名景点都逛完了，要不我们回去吧？好。我这次真的要好好补觉了。让你睡。明天我送你回去。不是说好了一起过周末吗？我都可以，但是你不一样。你在这里静不了心，会影响比赛的。明天我送你回赫尔，然后我再回来。嗯，也好。不高兴了？没有，你送我去火车站就行，你干嘛还去赫尔啊？你去了再回来，太折腾了。听我的，我想送你，至少能多陪你几个小时。开到一半了。对，一半了。你看这个干嘛呀？算一下时间，快到了，提前给你叫车。我自己会叫车。浪费一个冬天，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去山上看云，去海边散步，追着日出日落，挥霍一段时光，留住属于人生的一季。